八八理财有方，要给您财富 N 次方。您好，我是智玉，先来介绍今天哦，我们这个要跟大家聊的主题哦。首先呢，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要带大家好好看看的是财富如何重新分配，要掌握到趋势哦。到底当前的一个国际财经的状况如何呢？这个联准会昨天，应该说今天凌晨他发的声明稿，到底背后隐含着什么样的意义？还有今天日本央行，他突然间告诉大家还不再继续的宽松，这背后又打的是什么样的如意算盘？而台股今天的重挫到底要怎么样来观察，待会会好好带大家来看。另外呢，我们要带大家看到的这个是爱迪达这个品牌呢，它的股价创新高，到底它又是如何办到？国内台股有哪一些的概念股呢？当然我们还要跟您做互动哦，您的持股有问题的可以上我们的直播网页来留言，我们待会呢会帮您做回答的。好，那么今天呢我们特别安排的一个主题就是怎么样知道现在的国际情势如何影响到台股。我们再度请到了亚洲投资教父胡立王老师。胡大哥你好。志宇好，大家好。对，这胡大哥这个世界各地又刚刚从美国回来， 对不对？所以呢当然帮我们掌握到都是第一手最棒的一些国际情势哦。我们先要赶快请胡大哥我们一起来看今天在亚洲的股市全倒，对不对？特别是在我们看到日经指数哦，那么一开盘它其实还大涨，结果没有想到在日本央行的一个决定之后马上急杀，上下的一个振幅有900多点，很惊人，最后它跌了3.6%。台股同样被带下来，今天跌幅有1.4%，韩国股市也跌了0.7%。那么在陆股的部分啊，相对比较淡定，但是它也是下挫0.2%。那么再来，我们就要赶快请胡老师带我们看看的是，这个是联准会在今天凌晨发的一份声明。我很快带大家来看看重点整理，然后我要请胡老师帮我们看看到底耶伦打什么算盘。第一，他告诉大家，这个利率还是维持不变的。另外呢，他说美国的劳动力市场已经开始好转。但是大家记不记得之前那一次没有升息让大家觉得哎呀为什么，他提到的是全球的经济风险，但是在昨天的声明当中他没有提到这个全球的经济风险咯，这是什么原因呢？另外呢，他坚持要缓步升息的策略，他也不排除六月升息的可能。好，那么到底这样的一份声明稿胡老师看到了什么？好的，我把这个答案跟大家揭晓一下，我个人这样分析啊。好，因为事实上美国联准会他当然知道不升息不是开玩笑的，这会造成真的将来通货膨胀一燃烧起来来不及了，那天过去有例子可循啊。那么但是他害怕什么呢？我要跟大家解释一下了。对，他害怕就是因为看到在1980年代的时候日本有一个失落的十年，你记得吧志宇？对，那是蛮可怕的。很可怕。先把这个故事讲给大家听。在1985年9月份，我还没记错的话啊，美国还有欧洲的代表国啊，两三个国家还有跟日本呢，在纽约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历史性建筑的那一个饭店叫做 Plaza 啊，这个广场饭店呢举行了一场会议。那么这场会议后来被称为 The Plaza Accord， 那就是称为广场协议，在1985年啊。是。那协议的内容是什么呢？因为当时美国联手欧洲要制衡日本，因为那个贸易逆差太严重了，他们希望日币呢升值。嗯。那美元呢相对就可以贬值，那就对美国有利出口嘛，对吧？那日本呢当然被迫呢也只有答应了，所以1985年开始日元就开始慢慢升值了啊。幅度还应该说快升值，不是慢慢啊，蛮快的，幅度一下跳了15%、20%啊。所以在1986年就第二年啊，日本呢就做了一个决定，这个当时的非常严重的错误的决定。是。他们决定什么呢？他们说与其这个日币在升值的话，全世界资金开始涌到日本来，对啊，在开始炒作了啊，在日本啊。那么如果是利息再不降的话，这个资金来的会更汹涌。对。因为大家一看又可以炒作，或者货币升值又可以得到高利息啊。对。它要降一点，那把它降温一下。同时他也担心日币升值会对这个日本的经济造成影响，所以他采取了所谓的货币宽松政策。嗯。结果呢，我认为错误在什么地方呢？当一个政策他没有考虑到资金非常充沛的时候，市场更不需要资金的时候，他去降息，这会造成大错的啊。那么现在美国就是造成大错，我个人觉得这 QE 就是一个错误啊。好，长话短说，结果呢他这样一来的话，本来是外患，担心那个资金进来炒作日币，对，后来变成内忧。内忧什么呢？这个日币一降啊，应该说这个是降息了啊，对，这个没有利润可得了，对吧？对。所以银行里的资金呢蠢蠢欲动，通通跳出来也跟着炒作，跟着外资一起炒作什么，炒作房地产啊，炒作股市。哇，这简直不得了的那个时候啊。所以那个日本政府呢又犯了第二次错误来了。他什么错误呢？他看不对了，应该升息了，那就大概3年以后，1989年他
紧急升息，在短短一年多的时间升了多少？一口气升了3.5%，哇，一年多就3.5%，像我们今天还才0.25%，还搞了个半天啊，一下就3.5%啊，就急速升息。对，结果呢，造成什么？第二年1990年，日本的股市崩盘，然后两年以后，我们常常讲说发酵啊，两年以后发酵。日本房市大崩盘，对，就造成恐慌。你看，失落的10年是这样来的啊。那好，我们再看看美国，简直是如出一辙，完全一样，简直是不可思议的那个翻版啊。对。那么在2000年的时候，美国有个科技泡沫，那个科技那个 .com 那个通通那个公司都沦陷了，对不对啊？结果当然经济下陷入恐慌，哎，又来了，又翻教科书了。那美国又翻教科书，一看啊，救经济吗？马上降息，就又来了降息啊。那时候是2000年啊，对，降息。对，到一度降到什么呢？两年以后降到2003年的时候，降到只有1%了，也很接近今天了，降到1%。所以这段时间呢，开始蠢蠢欲动了，又来了房市啊，股市又开始炒作了。那发现又不对头了，又开始紧急升息。对，那在2004年，美国又紧急升息，短短的一两年之间，你知道升息多少次吗？17次。哇！那看，我相信这个耶伦主席已经看到那时候的例子，升息了17次。那是2004升到2006啊。结果2007年发生什么？大概你都忘了啊！次贷风波，房地产崩盘，对吧？你看一模一样。然后呢，再过第二年，那金融风暴，股票崩盘、啊，跟日本是不是完全一样？所以这样子啊，因为不升息是不行的，因为为什么呢？资金泛滥，炒作的后果谁来收啊？但是资金如果因为一下你压抑资金的话，你的升息升得太快的话，就会发生什么状况？一样就过去的状况，对，也不行，啊，也不行。所以在两难之间呢，他们想办法就缓一缓。我升是要升，但是我缓一点，我慢慢来。他不想看到悲剧，看到房地产在崩盘，看到股市在崩盘啊。对。但是我是觉得啊。躲不了的，我觉得还是得要升，还是得升，而且我觉得再拖久的话啊，将来不排除，尤其是油价将来飙上来啊，再度出现急速性的通膨啊，尤其美国现在房地产，像我刚回来，我注意到他们已经进入所谓有点炒作的这个气氛了啊，是，这不太好的。那我觉得将来有天会更是一发不可收拾，所以我觉得升息现在我觉得。采取缓升息是有考量，但是不能不升的，不能不升。对，他也知道不能不升，但他现在就希望缓一缓，不要把那个影响给那么样的放大，是这样的状况。那再来，我们就来看到今天，那日本央行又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形呢？明明他的经济数据都很差，大家本来都市场预期他应该要进一步的宽松的，那结果他今天没有如预期，没有像市场想的，结果反倒今天的股会同步的都是有非常剧烈的一个波动啊。那日本央行又在想什么？胡老师，你的看法？坦白跟大家这么说啊，像今天有人说什么我们的股市下跌了，跟日本什么什么没有宽松啊，什么有关系？我觉得根本是乱扯的啊，乱牵线，根本没有什么影响，因为日本现在松不松根本没有什么影响了，已经麻木了啊。是，怎么说呢？我做了长期的研究啊。我发现这个利率只要在3%以下，掉到以下去了，根本就大家就麻木了，没有什么差别了。你1%跟1.5%跟2%没有什么差别，是真正敏感地带是3%，甚至3%到5%之间啊。所以已经到那个零利率，再来负利率，你看这-10%算了，都没有差别了。所以根本日本要不要宽松，我觉得他们自己也应该看到没有效果了，已经没有意义了。什么会刺激经济啊，提升购买力啊，都是乱扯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宽松根本没有意义，没有也没有什么效应，所以对造成股市的，也许应该股市跌是什么原因？是因为反而是因为美国联准会他已经说不升息了，大家期待早就已经期待到了啊，像利空出尽，总要获利了结啊，对不对？猜对边了嘛，压对边，那就这样子而已。我觉得跟日本再宽松，它变成零利率也没什么影响的，大家麻木了。是这样，所以呢，这个大家一直在说雅股被日本拖累，可能 maybe 是不一定是这个样子。那接下来我就要请胡老师帮我们看看台股，台股哦，这个胡老师来看看最近几天这个量缩到极致哦，那么这个今天突然间的。也不能说出大量，700多亿算什么大量，但是近期比较大的一个量，但是突然间的重挫。那今天让大家紧张的是，我们看到还有港系外资直接说，五月就是人家讲说台股不就是五穷六绝七，那个不好听我就不要说，我就别说。但是呢，他这个港系的外资直接说台股应该减码了。那我记得胡老师出很多书啊，教大家投资嘛，其实也真的都提到说5、6、7月你就别操作了吧，是吧？那胡老师到底对于那我们已经在厂里头的该怎么办？我以前在华尔街就注意到这个现象啊，
这个股市最棒的时候买股票会赚钱最大的几率是在12月、1月、2月这三个月，很巧妙，这三个月买股票你赚钱的几率真的高达90%啊。那么相反的，有三个月尽量啊避开一下啊，就要叫做5、6、7这三个月啊。是。那么为什么呢？就我称为股市放暑假。我当时还幽默的讲这么讲，就大家说哦，股市会放暑假，没错，股市就会放暑假啊。这三个月也没什么原因说一定要怎么怎么的，也不是。那就是说，就是应该这样讲好了，就是说，因为到放暑假的时候，大家比较懒洋洋的啊，在资金操作方面也没有什么积极性啊，因为就觉得就好休息一下嘛，因为很多人要考试，陪着小孩子考试嘛啊，或者家长啊都要出国旅游啊，这些大家在这个投资这个心情上好像比较淡啊，所以就造成5月、6月、7月这三个月好像是淡季，这投资的淡季啊。是。那么所以5月、6月、7月这三个月，我是只建议大家啊，就是在没有量的时候，通常就没有价啊，因为这个股票是要需要股价是需要这个成交量撑上来的啊，就多观看就好了啊。尤其千万记得，不要去买了已经涨了一大段的股票啊，那涨多了是最大的利空啊，尤其是5、6、7这三个月的话，大家会看到的。真的，那洪老师你来看看，帮我们从技术面看一下，今天呢、哦、这样子突然间往下跌哦，这个大家会很紧张，说还有没有这个往下再重挫的空间呢？好的，那我跟大家以前在上一次节目讲过，8800点以上哈，如果你还在玩股票的话，我只能祝你一路顺风了，就好像到8800真的就下来了啊。对，因为现在它是每400点一个间隔，它是箱型整理啊，是8400，然后就8800，就这个箱型之间，现在掉到8400也在这个地方了啊。对，如果8400一跌破的话，下面就不排除看到8000了，就8000到8400啊，8000，哎对，它400点一个间隔啊。那么假设现在8400它不跌破，那我跟各位这么说，你上面也赚不到什么钱啊，尤其碰到5、6、7这三个月的话更麻烦，所以就只能说我们要耐心等待一个机会。假设这股市跌到8000啊，从8000到另外一个箱型的底部，对，也许你可以捡个小便宜啊。那么卡在这个8400、8500，我觉得无利可图啊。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常常讲说，我们不能定做一个股市，但是我们有个策略在，什么策略在呢？我们知道什么量叫高档，什么量叫低档，什么量可以捡点小便宜。什么量叫做没有便宜可以捡？你说8400、8500，你认为有便宜可以捡，去拼命去买进的话，我觉得我就不懂了啊。就等希望有到8400的机会，如果没有等到这个机会，股票不是天天非买不可的，对不对？大家只要了解这个道理就可以了。对，还不如开开心心放个暑假去。没错，是不是带着小孩子去度假？对，你干嘛非要5穷6绝7那个什么的时候，在这个地方跟人家搞来搞去？不需要，对不对？多看点洪老师的书，出去玩。好，那么再来，我们来看看陆股哦。这个陆股跟台股的位阶就不太一样了，对不对？这位阶不一样的市场，那当然不一样的操作方法。我要请教洪老师，洪老师怎么看陆股？大陆的股市事实上很多人都不是非常了解啊，因为事实上我研究的非常透彻的啊。那么你看大陆的股市，它的问题不在所谓的经济面啊，或者基本面啊，也都不是，它就在乎一个筹码面。因为大陆股市有个特色，什么特色呢？就是它好的时候哇一窝蜂，哇吸引了全世界的资金，尤其是他们投资人的资金哇非常庞大。那时候你看这指数在5000点的时候疯狂了，那时候成交量是台北股市的多少倍啊？几十倍了，变得是这样啊。那么你要知道这样大的量，当然水能载舟也能覆舟，这种量就是说只能不断的增加，不断的增加到一个临界点以后开始没有量了，然后就冲不上去了。那你冲得太快，当然回档，一回档就不是普通的回档哦，很多人还在算说啊，什么回档个10%，正常回档15%， OK， 20%开始捡便宜，然后什么0.618切割率，都不懂这个道理，什么道理的？就是说没有量，什么都不要谈了，你什么都不准了啊。所以我就发现，那大陆股市因为它前面成交量太大，太多套牢量，这么一下来，那下来就要整理很久了，因为它完全筹码乱掉了。筹码乱掉的这样股市的话，那么它已经跟你刚刚讲什么 MSCI 啊，什么指数来指数去都不是很重要的，它就需要时间来治疗，让沉淀，对，让筹码沉淀。这个沉淀的时间短的话1、2年啊，长的话可以长到5、6年以上。你看上一波，你看从6000点6124这样下来以后，你看沉淀了多久？沉淀了8年，好像是这么久的时间，到去年到2014、2015啊，才在慢慢才上来。所以我觉得在大陆的股市就要很有耐心的等待了啊，绝对不要用平常的计算方法去计算，你也许会觉得哇，怎么搞的？怎么会好像没有那个一套我们技术分析以前我们过去的一些公式可循啊，会有点看不懂。
对，所以胡老师的意思是指这个，你看这个不久前，去年才从5000多点下来的话，你要给他时间，不会这么快再回去，对，不可能再这么快回去5000点，不太可能哈。好，那么再来呢，我们就要赶快请胡老师帮我们看看国际金融商品，因为最近呢，包括像是油价啊，像是这个黄金啊，甚至连美元指数，大家应该好好了解一下。我们来看到这个是最近的变化，像 S&P 500指数，最近一季涨了10%。那我们来看美元指数哦，倒是往下滑，那么现在的最新报价在94.38。油价倒是突然间的飙上来哦，那么最新的报价45块钱美元哦，每桶哈、哦。那么在黄金的部分呢，其实也是往上涨的。那过去几次这个胡老师来都跟我们讲，我们要关切的是美国10年期的公债殖利率。我们来看它现在呢是往下滑了0.141个百分点哦。那我想先请教胡老师，这个原物料部分我们待会聊，先帮我看看这个美国十年期的公债殖利率它往下滑，这背后代表的意义。这你看十年殖利率，我一直讲，如果说它一直停留在这个地方，在低档的话，表示资金还充沛的不得了，大家没有在偷跑啊。那全世界的重量级的这个投资人的资金都在这个地方，对，表示都还在债券市场里面，有就应该讲整个整体而言是证券市场，他没有跑掉，移来移去，一下股票，一下债券，移来移去啊。当有一天十年期的公债殖利率到飙到3.0以上啊，表示债券在跌了。那十年期公债是美国发行的，就是说全世界认为最安全的投资工具。如果那个工具的跌的话，那股票根本算什么？那房地产那根本脆弱不堪一击啊，钻石也一样啊。所以十年期公债殖利率在这个地方还在这么低啊，表示这公债的价格还很稳，还在往上飙，它是跷跷板嘛啊，这殖利率就还在往下落啊，所以表示资金还没有撤离啊。为什么没有撤离呢？因为他们看准了联准会还没有在升息嘛，他不用偷跑嘛，对，一旦升息对债券是非常不利的啊，所以这个得等于说大家的资金都还在市场里面，因为美国没有升息。我们再看到美元指数，对，这个很多人看好的，非常看好美元指数，短线的人啊，你看短线也是倒了霉了，因为平常讲连我都有点意外，这个美国联准会怎么这么个欲进还退，那他那么害怕，我刚把原因讲出来了，他们怕重蹈覆辙啊，怕像日本失落的十年，或者过去2007年、2008年美国金融风暴。对，我们看到这美元指数从高点滑落到现在已经大概跌掉5%了。对对对，因为美国就一直不升息嘛，他不升息，那很多前面的人都认为会升息，因为升息的话，美元是一定上涨的，这绝对没有什么例外啊。那么现在就不升息，又遥遥无期，或者说又升的话升一点点，绝对不像以前过去想说可能让你出乎意料之外大升猛升，都不是，所以很多人按耐不住掉下来了这个美元。但是我要这么说啊，也不要认为这美元指数会翻空啊，不会的，它这趋势绝对是向上，因为美国绝对会升息，就像我刚刚讲的，除非你说美国不会升息了，美国还会降息，还有人讲那种话，那不可能的，那早晚的事，就时间拖长了，这些人不耐久盘的人开始松动了，自己松了脚了啊。但是它这个趋势还是将来是向上的，短线是熬不过去了。对，老师帮我看这个，这个是华尔街哦。那么这个华尔街他们做空美元或者是做多美元，这是一个商品期货的一个走势哈。那我们来看到最近的华尔街开始翻空，他们在做空美元指数哎。对，因为它应该讲做空这个是短线的一些交易，短线，所以我在一直在强调，短线上当然大家是太失望了，按耐不住了啊，因为它不升息，对，它一直不升，一直升。急死人了，很多人就希望他升，然后美元也跟着上去，对吧？那事实上我要这么说，美国的政策也不希望，我相信我是没有看错，他们也不希望美国升值，那个美元升值太快。你看日本的例子又是一个嘛，那时候日元升值 Plaza 那个 Accord 那个广场协议也是一样，就是因为日元升值惹祸了，他们的产业全部倒，因为对他们出口也不利，对吧？所以他们也不希望美元升值太快，所以他们就像简单两面手法了，又那个利息又压在那边啊，不让你升，然后也希望美元也压低一点点啊，再给美国出口业再给你点机会。我相信站在美国政府官员的立场，希望哎呀，你们这些出口商加油加油再加油，我都一直拼命这样用这样压着了啊，让美元压在那个地方，你还不加油，那就不能怪人了啊。对，所以其实胡老师对于美元的看法还是一样，就是他总有一天是要升息，所以美元指数它的长期的趋势就是要往上。没错，对，甚至我还觉得美元指数不排除升到1.1到1.2。
现在才0.9几嘛，对吧？对，升到1.1到1.2都非常可能的。对，这个美元指数没有说到100是顶哦，没有，它是会超越的。1.65，最高是1.65，是在1988，没记错的话1985年。对，它是会超过去的，对不对？不要以为说升到顶了，没有这回事。很多人以为是1.0是最高点，它可能会再上去。那就糟糕了。对，很多人跟我说他以为那100是顶，我说没有这回事，它会再往上的。1.65最高。对 ，OK， 好，那么再来，我要请老师帮我们来看看油价了。油价突然间的涨到45块钱美金，我相信跌破很多专家眼睛，因为之前大家一直讲说，哎，那个35块左右了哈，再高一点38块，哎，那个顶了，哎，突然间已经冲破45块钱美金，那油价呢？老师怎么看？至于我这边又要给自己稍微给按几个赞了。我们在节目中是不是说过，我当时准确的预测油价26块是底部啊？对。事实上，我在油价掉下来70-80块，我已经预测到26了。那当时我有一套公式，我们今天不再重复了，就一半的什么，一半在一半在一半。YouTube 上头我没有放在那边，老师的讲法。对，你去检查一下，就一半的一半，就是铁底，就110最高油价除以二再除以二，就是26、27，就真的这是26啊。对。我简直准的完全一点都不差，连我自己都吓。比如说晚上都会梦醒啊，说怎么自己这么厉害啊，那么就26，然后26反弹上去我又料对了，只要它呈现多头走势，只要从底部都在我书里面写得很清楚，底部翻多啊，从空头市场翻成多头市场定义，底部是往上冲30%啊，然后月线连三红啊，就都呈现这个状况，对，那就是油价翻多，一旦翻多一定出现一个现象，几乎是这样讲好了啊，乘以二，底部乘以二，26块乘以二就是52块，所以我很早前就跟他讲说26块，然后一旦翻多了以后就看52块，所以像什么英国什么石油业说50元美元稳定，我看他大概看了我们节目抄我的这个答案了。对，这英国一家石油公司，他可能有胡老师的书在旁边参考，所以我才不看什么国际石油供需接近平衡，开玩笑，就谁这么厉害去算每一辆汽车用多少油，每一个飞机用多少油，这都乱扯啊，根本上就是油价。我能算这么准就代表什么，我根本不懂什么汽车用多少油，有什么国际油是稳定，就是一个技术分析，就是一个习惯性的，我们讲统计数字啊，完全就是因为炒作，油价就是炒作，从上掉到下炒作，有人放空，油上往上冲，有人在买多，就是炒作。这个石油坦白讲，石油的价值还远低于矿泉水，我可以跟各位保证，你下面100年，我这边说话算话，因为我做过研究，我问过专家啊，100年躺着用都用不完。石油是最频繁的，只要有地球是存着物质啊，树叶啊，什么泥巴都可以变成石油啊，就沉淀以后就变成石油。石油是最便宜的东西，那跟自来水差不多，几乎跟自来水一样的一个价值。我担心将来会缺水，不担心缺油这个世界啊，所以根本就是炒作。OK， 但你不要受那些影响，什么国际油市供。虚啊！你要听那套，你会头昏啊！就到52，就炒作到52。将来它有一天又会要跌下来，什么时候呢？什么时候？当联准会要升息了，联准会升息，美元一上去，油价又下来，那是跷跷板嘛？对。那现在为什么上去？是因为炒作？为什么他们看准了联准会不会升息，美元不会跟着升上去？对。美元指数下跌，它跷跷板啊，美元一不值钱，油价就值钱了，所以油价上去了，就是这个原因。所以大家，我再重复一次，大家心里想50、52很正常，它不是什么供需，根本不是，就是炒作，炒来炒去。所以你知道他们炒作的方向是什么，大概算出来，因为从过去我发现这些计算方法，对，也就是根据过去人类炒作啊，在股市中，在这汇市中，或者在这个石油市场中炒作的一个轨迹，我把它做的一个统计数字。对，老师那个很神奇的26乘以2啊，这个52块钱啊，这个就这么简单答案，就这么简单，好不好？这个美元现在就短期就看到那个地方52号。好，那再来金价呢？我们来看到这个金价，其实最近今年以来的涨幅已经接近18个百分点。对，那么现在看起来它的趋势是不是还有机会再往上？如果现在暂时不升息的话，还有机会往上吧？我要跟各位这么说，只要美元只要存在的阴影在，说有一天要上升啊，黄金就没有依靠了。你看黄金跟美元又是成跷跷板，对，你看黄金跟石油是一样，对，就跟美元是背道而驰的。对，当你想想看，你抓个黄金在当然很好看，是不错啊，闪闪发光，很多投资人跟我这么讲啊，那每天晚上都看一看，那我真的是很高兴替你啊，这是投资理财，如果能好看的东西总比股票好看吧，对吧？股票你看不到一张纸嘛，什么意义呢啊？但是我要说，只要美元是有这么要往上升，我刚刚讲的这个绝对是趋势啊，那么黄金的趋势是一定下跌。这没有例外，所以很多人现在还在定期定额存那个什么黄金存折，因为黄金存折是没有利息的，然后就
干脆就讲硬赌了，赌这个黄金是升还涨啊，这个价格。那么你要知道，我们美元要去升上去，当然跟着美国升息，这个放在银行的利率会利息增加嘛，对不对？你的那个存折才会让你慢慢钱增加。那黄金的话，什么它不会升息的嘛，对吧？它长期趋势绝对是看跌的啊。但是短线还是一样，跟石油一样，它有机可乘了。因为短线，因为大家想，反正我放在银行利率那么低嘛，日本还零利率，对吧？那我还放在家里的一块金块，我还给你每天看，对吧？还给闪闪发光，对吧？同样的道理。但是将来我觉得长期还是要注意，不要认为说哦，现在可以买了，我下面五年十年会算可以赚多少钱，我觉得你也许会大失所望。趋势没有改变，黄金的长期趋势就是一个字，跌。就是跌，好不好？告诉大家，好。那么今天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请教胡老师哦。这个我们整个这个现在20分钟左右的时间听下来哦，这个老师非常有逻辑，告诉大家现在你应该的投资方向在哪里。股市的部分哦，这个五六七月，这个、老师不推荐操作，对不对？一方面，其实我们现在真的印证老师所说，量缩嘛，那缩成这个样子。你真的很难操作，那我想请老师给我们一点点建议哦。那老师如果是看多美元的话，那现在呢刚好又这个碰到联准会，他现在就是暂时还没有升息嘛，那美元指数如果再往下跌，现在会去接美元的好时机吗？哦，因为应该这么说啊，对，等等，应该这么说，是，当然是，只是我们投资先抓一个方向啊。我们刚刚已经讲的方向，美元长期而言，我讲长期不是三五个月啊，三五年啊，至少三年五年一个长期啊，一个周期三年到五年，它绝对美元是上升的。对，除非你跟我讲美国不升息了，这几率很小，这不升息会出货惹祸的。因为我要跟大家这么讲一声啊。这个金钱游戏，全世界金钱玩到现在是有史以来最严重的一次。我从来没有看过金钱游戏可以善终的，从来没有善终。所以美国像他两难之间，不升息不能善终了，你知道？因为房地产炒成这样，股票炒到18000，这开玩笑嘛，对吧？所以他一定要升息。那所以说，美元的话，将来会随着会上去。对。那么现在就是说，我们知道这个趋势以后，就看你资金的拿捏了啊。不要急，慢慢来。那反正他不会升息，现在联准会还没有升嘛，对吧？慢慢来，就利用大家不懂的人啊，他还拼命在卖黄金卖美元的人啊，你慢慢就逢低承接，他们在卖你就接嘛，但是不要一次接完啊。所以这是个秘诀，投资股票也是一样，不要一次把资金用完了。对，就慢慢来，不急的，慢慢来。好，那么今天非常谢谢胡老师，那么这个胡老师又来，谢谢，又让大家这个学到了啊，这个我又这个获益良多，给大家稍微现在混沌不明的经济状况之下，找到了一条路哦，非常谢谢胡老师哦。好，那么这个我们要休息一下了，下一段回来我们要带大家来看看今天台股的大盘走势。今天呢外资的期货突然间一口气退了10000多口，这代表它是要开始看保守了吗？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我想一般我们在分析这个技术指标，不管是 RSI 或 KDE 值，大家都知道说，它如果从低档交叉向上是一个买进的讯号。那实际上在运用上来讲，我们有会用50多空均衡点，就是说以50为一个分界点。就像你在看美国它不是 ISM 的制造业指数，或是欧洲的 PMI 制造业指数，其实它都有50多一个多空均衡。那所以相对之上，如果说 KDE 值跟 RSI 它都可以弹过50，那才代表说，不管这是一个大盘或是一个个股，才是一个真正转强的讯号。那说通常我个人在实物运用上来讲，会用那个12日的 RSI 或12周或12月的 RSI 来判别这个行情的强弱。只有这个12日 RSI 能够突破50站上。那12周 RSI 能够突破53，或12月 RSI 可以突破50站上，才代表是一个短期、中期跟一个中长期的行情是真正才是一个转强的讯号。来自美国原品原装进口扭力活葡萄糖胺液，是慰劳妈妈辛劳最好的礼物。母亲节温馨特价999。母亲，爱奇华山茶花钻石表。